在这一边呢，我们要找这个的 solution。So 我们的 sin 2x 呢，它会是等于2 sin x cos x。OK，好，在这一边呢，我们在做这种题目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一种东西叫做那一个 common mistake。OK，就是说时常会有学生犯的一种错误是什么呢？就是他看到这边有 sin，哦，左边有 sin，右边有 sin，这样变，OK，然后它就会变成了那个什么，160等于 cos x 这样，OK，这样的一种做法呢是错误的，OK，因为它就会少掉了那个 solution，OK，我们应该要怎样做呢？我们应该把这个搬去这一边，我就有 6sin x cos x 减 sin x 等于零，然后我再把我的 sin x 抽出来。它会变成六 cos x 减一等于零，所以我的 sin x 等于零的时候，还有我的这一个 cos x 等于160，然后我的 sin x 等于零的时候呢，我们知道 sin x 它是这样嘛，sin x 等于零的时候，一二三这三个地方，所以我的 x 是等于零度、180度跟360度，所以你在这边你这样做的时候呢，它就会 loss tree solution，OK。也就是那个零度、180度和360度这样的是一个时常会犯的一个错误，这三个你就拿不到了。然后我的 cos x 等于160的时候，我的那一个 basic angle，OK，basic angle 等于 up cos 160，所以我在计算机这一边我按 shift cos，然后160，OK，然后我拿到的会是等于80.41，OK，80.41度，80.41。OK，然后我的 ASTC 嘛，ASTC cos positive 是这两个地方，所以我的这一个x 呢会是80.41度，这个是 theta，这一个是360度减 theta，所以我这边就有360减80.41，然后我拿到的会是等于279减59，279.59度这样，OK。好，所以我这两个结合起来，所以我的 x 呢会是零度，80.41度，然后180度，然后279.59度，还有360度，这一个就是我的答案，所以我就有零这一个，嗯，对，这样，对了，这个是我的答案了。